哦，G G Boy，童话里做英雄。哦，G G Boy，热血心中流动。哦，G G Boy，一切掌握手中，让世界更美好，坚持就一定成功。要小看大肚腩，说到勇敢，说到机灵，他是一级棒。喂喂喂，别在他面前逞强，所有左耳分子一旦见到他，闪一旁。而他很简单，他最爱吃冰激凌、棒棒糖。朋友不管遇到什么困难，有他助手下就不用烦。哦，举举棒。话里做英雄，哦，举举棒，热血心中流动，哦，举举棒，一切掌握手中，让世界更美好，坚持就一定成功。古老的五行元素拥有强大的能量，但是却无人可以真正驾驭，只有武灵锁的佩戴者才能将这些能量转化，变身成威力强大的兽形战士。第五集，丑小鸭悲惨的命运。哎呦，这一跤摔得可不轻啊，不知道我这张英俊的脸上会不会留下疤痕呢。哎呀，小猪猪，没事的，只是擦破了一点皮而已啊。猪猪侠，不要担心，我刚做了一台美容仪啊。小呆呆，我可得说你两句啊，我们是怪兽研究社，可不是美容院呢。你做美容仪干什么呀？我们和怪兽战斗很容易受伤留下疤痕的，有了这台美容仪就不用害怕了，它不仅可以消除疤痕，还有一定的几率把人变漂亮的。哎呀，有没有这么神奇呀？你先进来试试效果吧。这个嘛，你们在干什么呢？米赫老师，你的脸上有皱纹了，怎么一下子老了这么多呀？不会吧，我先照照镜子。米赫老师，这台美容仪就是专门为你这种老男人准备的。什么老男人？我明明是个有志青年。不管你是什么，反正它能让你变得更加青春靓丽，快进去体验一下吧。这样可以了吧？猕猴老师已经准备就绪。小呆呆，启动机器吧。好的。怎么声音听起来怪怪的？看来美容的过程很激烈呀。不好了，我拿错机器了。那这个东西是干什么的？就是让人在小空间里练习拳击用的。明虎老师，你没事吧？明虎老师，你没事吧？没事啊。对不起啊，明虎老师，我本来想让你变得漂亮点的，才把你推进去的。小猪猪，你要记住啊，美貌总有一天会失去，只有心灵美才是最重要的。明虎老师，你讲的太好了，我一定会牢牢的记在心里的。请安息吧。什么安息啊？你快给我去街上巡逻。是，社长。我也一起去。哎呀，菲菲，你复原以后，我们又可以像以前一样一起上街了。能这样走在街上，感觉真好啊。各位观众，下面播报一条令人不太愉快的短讯。新闻呢？由于白雪王后在监狱里表现良好，已经被提前释放了。哎呀，这么霸气的高跟鞋一定是白雪王后的。亲爱的
的市民们，你们想我了吗？我又回来了。什么好啊！但是王后这么快就被放出来了，估计是监狱里的士兵也觉得他太讨厌了，所以把他赶出来了。虽然你们不说，但是我知道你们心里一定是想我的。哎呀，哎呀，他又在自作多情了。我们走吧。为了庆祝重获自由，我决定举办三天三夜的音乐会，大家为我尽情的狂欢吧。原来白雪王后邀请了赫赫有名的小鸭子组合，这回大家有眼福了。嘎嘎，太好看了，谢谢你来了，一起小鸭子，我每天跟着他们好运一起玩耍。菲菲你看，是萌死人不偿命的小鸭子组合。他们好可爱呀。哦，不见了。等等吧，等等吧，等等吧！哎呦，怎么来一只这么丑的鸭子？他是谁呀？他是谁呀？你怎么来了？快下去！我想和姐姐们一起登台表演。不要叫我们姐姐，我们可不想和你这个丑八怪扯上关系。从来没见过这么丑的鸭子，我实在看不下去了，我走了。走吧。我也看不下去了，这么丑的，你看，都怪你。观众都被你吓走了，姐姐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我说了不要叫我姐姐。你要是被歌迷们知道我们有这么丑的弟弟，真是丢死人了。你看看我们有多可爱，你再看看你自己，要多丑有多丑。喂，哎呀。没想到小鸭子组合看起来很可爱，却对自己的弟弟这么刻薄。菲菲，他们真是太过分了，我去好好教育他们。你们真是太过分了。你们竟然嫌弃自己的弟弟，还用这么凶狠的话刺激他。你们这样的品质根本就不配做一名歌手。白雪王后怎么替弱者说话了呢？怎么变得和以前不一样了呢？也许他认识到了自己过去的错误，想重新做一个好人吧。哎呀，可怜的孩子，你以后就跟在我的身边吧，我会给你温暖和地位，让你像其他孩子一样堂堂正正的生活。我好像在做梦一样。只有在梦里，白雪王后才有可能变成好人。我还是继续睡吧，等一觉醒来就会发现白雪王后还是和以前一样讨厌。我现在就带你回王宫好好打扮一下，把你打扮得漂漂亮亮的。哎呀，穿着高跟鞋还踩人，你有没有公德心呐？不对呀，我竟然能感觉到痛，这说明不是梦。如果白雪王后真的变成了好人，为什么踩到小猪猪却不道歉呢？我们还是跟上去看看吧。白雪王后好漂亮啊。是啊，天使的美梦也不过如此吧。这不是贝奇公主吗？怎么几天没见，你还是老样子，一点也没有变漂亮哦。你奇怪，白雪王后怎么看起来比以前漂亮了？没道理呀，难道监狱里的饭菜可以美容吗？是不是很羡慕我呀？我知道了，你之所以看起来漂亮，是因为这只丑小鸭。什么？是因为我？因为你很丑，所以在你的对比下，就显得白雪王后更漂亮了。算你聪明。
把这个丑小鸭带在身边，我就是世界上最美丽的女人。王后殿下，原来你是在利用我。哼，你这只丑东西，除了被人利用还有什么用啊？白雪王后果然没安好心，丑小鸭被姐姐们嫌弃已经很可怜了，没想到又被王后利用，她现在心里一定很难过呀。我不要跟着你了，我要回家，我再也不要见到别人了。你放开我，放开我，放开我！你哪儿都不准去，只能待在我身边。放开那只鸭子！猪猪侠，你少管闲事。没办法，谁让我很闲呢？哎，哎，嗯，嗯，嘿，哎，个子不够高，可真是悲哀呀！啊！哎呀，我还有第二套方案呢。嘿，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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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别跑啊，小心汽车。哎呀，猪猪侠，你在干嘛？乱过马路不知道危险吗？对不起对不起啊，糟糕，丑小鸭不知道哪里去了。可恶，我的丑小鸭不见了。我真的不该来到这个世界，除了妈妈，所有人都觉得我很丑，我连一个朋友都没有，姐姐们也从来不和我玩，做什么事情都不带着我。一个绝望的人，什么疯狂的事情都能做出来，我可以利用他对付研究社。你是谁？也是来嘲笑我的吗？你想变漂亮吗？啊，变漂亮？这是什么东西？这是可以让你变漂亮的机器。这东西怎么会让我变漂亮呢？不要啰嗦了，快躺到上面去。好，好吧。妈妈，我要变成美丽的小鸭子了。开始启动。